这次的标语决定就是我们台中市的曹荣颖主委他来领军把它定下来我们一直有一个就利用力小组，是希望就是说将中医的好推广给大家。还有我们那个精准医疗建构小组，什么叫精准医疗？其实我们内部有个研究小组，会针对某些议题，然后我们一些医师讨论完以后就执行。这次的新冠止咳1号就是我们的精准小组研发出来的这个处方，在临床上也针对400多位病人，确实疗效，咳嗽中医的一般疗法跟大家分享。那这个疫情里面，大家不知道想不想知道？疫情里面中医利用率整个产值最高的单项题目就叫咳嗽。光111年比110年，我们咳嗽这个申报量大概多了5亿。所以就是说，因为大家发现，中医很像治疗咳嗽，所以感染到新冠以后，咳嗽很像看中医特别有效。所以很多朋友在聚在一起，如果说你突然咳嗽，可能会被问起来，你是不是没有去看中医？所以我们在门诊里面常常碰到一些人来看病人，看咳嗽，都是说，因为我跟人家介绍说你就是咳嗽一直咳了很久不会好，就是没有去看中医。所以这个对我们来讲是感受非常深的其实我们疫情这一波来讲疫情的话，我们111年比110那如果说以人次来算，我们111年是比110年多了1000万人次。那后疫情的话，我们112年整个统计来讲，我们是比111年大概多成长了24万的人口来看中医。所以说看中医在整个疫情过后，整个来讲算是一个很夯的议题了所以像今年初，感冒，感觉上又流行性感冒，不管是 A、B 流还是 COVID 又再起，其实我们中医的各种不管是医院诊所，其实就是来看这方面感冒咳嗽病人也跟着增加起来，所以这个已经算是渐渐流成一个风潮。同时不管是咳嗽感冒看中医，这人口目前已经在快速成长那我们新冠1号治疗喉咙痛，人家说是特效药。那中医后遗症，感染了新冠过后，长期咳嗽，其实看中医也是一个特效药所以我们在 COVID 在疫情期间，我们内部就成立一个精准医疗小组，里面就有提到一个叫做新冠止咳1号，那个处方就在我们外面那经过数十位医师研讨出一个这个处方以后，经过400多位病人的临床使用，整个我们最后统计分析来讲，是疗效是非常不错啦所以这整个来讲，看起来整个看中医真的是逐渐变成风潮。然后呢，其实像我个人来讲，其实 COVID 过很多病人后遗症来看病人，比如咳嗽来看，其实我们通常都会附带跟他讲说，因为这波后面很多都是燥咳，喉咙干痒，很干痒想咳，所以我们都会说，记得麻油鸡姜母鸭这种太上火的，不宜使用所以其实这我们治疗咳嗽是有分很多种其实说这种后遗症后面很多是燥咳那当然就是燥热的东西就要少用所以等一下我们好多位专家会跟大家分享那以上报告这边，谢谢大家的莅临。好，我们王建豪副部长来，中医部副部长，我们请王医师来帮我们做报告。好，
谢谢那个陈主委的那个介绍哈。哎，那个詹理事长还有各位先进大家好，各位记者朋友大家好，我是来自花莲慈济医院中医部的王宪豪医师。一般哦，其实这句话大家常听到嘛，大家讲医生行地扫，头水行俩老。那就像这次那个我们花莲大地震啊，除了房子有些倒了，那有些可能有些后遗症就是还会漏水。那漏水要找那漏水原因蛮难的哦。那一样，为什么说医生行地扫哦？为什么医生行地扫哦？其实因为它的原因很复杂哦，因为在2000多年前的《黄帝内经》哦，我们也有提到，五脏六腑皆令人咳，非独肺。这个肺你把它想呼吸系统。哦，所以会咳嗽不是只有呼吸系统的原因，其他五脏六腑都会哦。那现在医学呢，我们比较知道说，咳嗽呢，它基本上是一个突发症状，当然有时候慢性，刚刚理事长提到，之后一些久病之后一些慢性的也会咳嗽。那最主要是气管啊、支气管的黏膜或胸膜受到一些发炎的影响。那发炎的影响有什么呢？它物理性、化学性，或甚至一些细菌的病毒感染都会导致一些它受到一些所谓炎症的一些发炎反应。基本上呢，咳嗽呢，它本身是一个清除呼吸道异物跟分泌物的保护性作用。所以以前我记得我们在值班的时候啊，我以前晚上在值班的时候，病人都说他晚上会看说这个痰有痰没痰很重要。像刚理事长讲的新冠之后很多都燥咳，就痰比较少，喉咙痒痒的。像如果因痰致咳的以治痰为主，主治在脾。那如果说因咳而动痰的，以咳为主，主治在肺。那如果说无痰的话，因虚为重，主治在肾。中医有讲一个观念，久病及肾，就刚刚提到的一些后遗症的话，基本上我们往这方面去着手OK， 好，开始实在不太习惯了，因为以前我们都是手边 OK 大声一点去。好，然后再来另外观念肺为华盖然后再来治气逆而咳。这个我们刚刚提到《黄帝内经》在2000多年前的一些观念之后，就有想到说，那个咳嗽不是只有呼吸道问题，那呢也喘那当降火清痰会用一些药物。那当然，等一下我们有一些先进会再提到一些治疗一些比较详细的部分。那这边大家实际上分类一下，就说中医在看那个咳嗽呢，我们会看它是一些内因外因，还有病人本身的体质的状况。很明显秋天天气比较干燥，这时候用的一些药物跟夏天或春天用的一些药物基本上会有所区别。重点是在我们会看病人所处的一些环境，这个时候他的体质是什么？那在这边，传统医学对咳嗽诊治不是只有症状的一个环节我们会考虑病人他的病因、病位、病性、病史所结合的症型。就我们常常在讲所谓辨证论治，知道这个病人他的体质是什么，他这时候当下的症型是什么，我们去开药。所以呢，当我们提到所谓什么精准医疗其实西医现在也在强调所谓精准医疗，中医也是强调精准医疗。事实上，中医的精准医疗就是所谓个人化医疗。再从有中医从《黄帝内经》那时候，就每个人的一些症型不一样，这所谓个人化医疗。所以中医从头至尾，我们一直都是强调所谓个人医疗。OK， 好，那我建构小组，其实精准医疗建构小组并没有推翻中医原本的辨证论治的一个范畴，但是呢，每一个疾病的产生呢，它有一个共性，就像这个疫情的一个中医最有效方，把中医推到云端的清冠一号，它也就是抓到这个病的共性，然后拟一个新方，而不是传统的处方，然后在临床上呢取得非常惊人的一个疗效。那今天报告的这个咳嗽专方呢，也就是延续呢清冠一号，我们还有一些未完成的工业呢，我们要把它完成所以呢，在理事长的指示下呢，我们小组呢群组有40位中医专家我们经过1季的讨论，而且经过了6、7次的一个会议呢，我们拟定了这个方。那这个方我们就先从论文的收集我们收集了哪一些临床上对于跟这个
确诊后的一些咳嗽症状比较相符的临床用方，比如说大青龙汤，还有清燥救肺汤，还有这个桑菊麻杏甘石汤这一类。我们在讨论之后，我们整合一个符合目前这个时代的一个方，我们定名为新冠止咳1号。那我先自我介绍，我目前是工会的前任会的理事，也是中执会的副主任委员，也就是这个小组的。那因为这是经过急性期的一个病毒的伤害，导致于它的元气受损，所以这时候我们用了一些补气药，我们用的党参大枣、红枣，那我们讲说这个胃为肺经之母，所以呢，你养肺健脾，你就能够宽肺气，所以就这样子标本兼治那就达到一个很好的一个效果。我们总结呢，它除了对是这些症状。那首先我们先讲一下哮喘哮喘就是气喘这些是支气管一个过敏性的疾病，那是一个常见的一个慢性发炎，那它主要是支气管痉挛，那很多在小孩子的时候就已经产生了一些气喘，通常在很小的时候，小孩的时候，他就一直咳嗽，然后去医院，而且找不到明显的什么感冒症状，有没有什么感染的迹象，他就是每天在咳，咳起来好像有点喘，有点那种痉挛性的，这样子的那种表现的时候，那当然他就是说，比如说会觉得就呼吸困难小孩子会讲说没有跑一下就一直在喘，就是那个样子，那个情况的话，就是小孩子常见的。那当然他可能也有过敏性鼻炎和异位性鼻炎等等的过敏性的疾病。那小儿的咳嗽在中医的调理上，我们都很害怕说小孩子这样一直吃药，然后吃很多药，会不会长期这样吃下来要吃多久？但是很多这种小孩子的个案，在我们门诊上，我们在中医的调理之下，其实都陆陆续续改善的症状，而且他本来可能就是西医就用药心瘤等等的其实都可以慢慢的把它停掉然后脸色本来就是比较青青白白的那种暗暗的那种肤色食欲也不会太好。那中医调理之后，每个人的气色都变比较红润然后就是说食欲也变好，然后活动也变好甚至感冒的次数等等都已经减少了这样的比较正常一点我常常跟家长讲，吃药是不得已，那吃药的目的是为了以后可以不用再吃药那我们中医就是在调理，当身体养好，体质变好了，那就可以不用再长期的服药好，那如果说气喘来讲，哮喘来讲如何能减轻？如何来避免和减轻呢？我跟你确认一下数量，5个装置有9台，这边有9台。